你看你妈妈把你生的，你岂有他怎么？你了不起啊？你不知道开着车？雪碧还是得跟姑姑住，冰冰有人想着要你的卡。不，要不然我来回。哎，你回去睡觉，别管了。姑姑，小弟弟刚才又吐奶了，要不要给他换一下？雪碧，照顾小弟弟是我的事儿，你照顾好自己就行了。姑姑，你刚才又走了吗？